大家好，我是徐柏林。在前2次课，我们学习了修复工具、修补工具以及编辑菜单里面的内容识别填充工具。这些工具都可以把照片里面不需要的元素把它删除掉。如果碰到3大工具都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来使用仿制图像工具，这就是我们这节课所学习的内容。仿制图像工具是一个非常神奇的工具，它在照片中可以任意的删除、增加、修改元素。它神奇在哪里？把这一集看完，大家都明白了。下面我们就来详细的讲解这个工具的使用方法。我以这张照片为例，在工具栏里面选择仿制图像工具，或者是按快捷键 S。选择以后，我们的鼠标指针就是一个圆圈。仿制图像工具它不能够直接使用，它的使用方法跟我们前面学过的修复画笔工具使用方法是一样的。首先要进行取样，这一个工具的原理实际上呢很简单，它就是把你取样那个地方的图案复制到另外一个地方去。简而言之，就是一个复制工具。比如说，我们要把这一根珠子把它复制到这个位置来，首先按住键盘上面的 Alt 键，在这个柱子的上面呢单击。单击以后，我们看到这个圆圈里面就有这个柱子的部分形状，把它放在这个位置，按住鼠标左键向上拖动，我们看到这个柱子就被复制过来了。比如说这个小孩，我要复制到这个位置来，先按住键盘上面的 Alt 键，再单击人物进行取样。好，取样以后，你看到圆圈里面就有这个样本。比如说我要把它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我拖动就可以了。它可以拖动，也可以单击。下面我们来看看这个工具常用的属性。第一个，笔头的形状。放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选择笔头的形状。注意选择笔头的时候要注意看一下，有的笔头它是不能用的，比如说带有这个标记的，这就是画笔工具的笔头是不能够使用的。一般的情况下，我们都是使用这2个笔头，一个是带有模糊边缘的这个圆形笔头，还有一个就是边缘比较硬的这个圆形笔头，通常使用这2种。假如涂抹以后我们要留下清晰锐利的边缘，那么我们笔头的硬度可以调高一点，或者是选一个硬笔头。选一个软笔头的话上面的硬度也是可以调的。我们看到默认的情况下呢，它是这样的柔焦软笔头。我们来看这个是干嘛呢？我们单击一下，它就会弹出一个面板，这个面板叫做仿制源这个仿制源面板呢功能很强大，我们等一下再讲解。叠加的模式后面有课程我们专门的讲解，在这里不做讲解，用它默认的就行了。好，这里一个不透明度还有流量。我们刚才在复制这根珠子的时候，不透明度是100。假如我把这个不透明度把它调低一点，比如说调到这个40，这个时候我用同样的方法来涂抹这个柱子，我们比较一下这2个有什么不一样。您看，这就是不透明度为40%的情况下。如果不透明度为0%，那你涂抹的时候就什么都看不清楚了。流量呢也是一样的。它们2个之间有什么样的区别呢？在后期的课程里面，我们还有专门的课程对它们2者进行一个介绍。我们暂时把它们2个看成了一样的。在默认的情况下呢，我们都是将它调到100%，流量也是100%，但有的情况可能会将流量和不透明度降低。比如说我们在修改面部的光影的时候，不透明度和流量可能要调到20%左右。好，再过来这一个就是角度，就是画笔头的角度。这个地方呢我们不用管它，用0度就可以了。
因为我们一个圆形的一个笔头啊，随你多少度，它都是一个圆形。好，再看过来一个功能对齐，它默认的是打开的。打开的时候和不打开对齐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比如说，我现在要对这个人进行复制，把它复制到这样一个位置，按住 Alt 键右脚上面单击取样啊，然后我就直接涂抹啊。涂的时候我又可以松开鼠标再次涂抹。你这一次把鼠标松开了，你下次涂抹的时候，它还会接到上一次，不会断开，能够把这个人完整的涂抹出来、复制出来。好，我再把它撤销。假如我不打开对齐这个功能的话，按住 Alt 键，在右脚上面单击进行取样，我这样涂抹，鼠标没有松开的时候没有问题，但是你一旦松开鼠标，你再一次涂抹，它又是从你刚才取样的原点开始涂抹，你看这个人就接不起来了。你每一次松开鼠标以后，它都是从原点出发，这就是对齐和不对齐的区别。所以一般的情况，我们是把这个对齐打上勾啊，过来一个样本，就是取样的图层。默认的情况下呢是当前图层，一般的情况我们会选择所有图层都可以取样。在前面的课程里面我们讲过这个功能。下面呢，我们再对这个仿制元这个功能面板进行讲解。在属性栏上面单击仿制元这个按钮，打开仿制元的面板。我们来了解一下仿制元里面几个非常有意思的、有创意的功能。第一个，我们看到这个水平反向复制。我如果把这个按钮把它按下去，涂抹这个人，我们看到跟刚才不一样的是，这个人进行了一个反向，水平反向。下面一个按钮就是垂直反向。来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把上面的这个按钮再次点一下，凸出来就取消了。单击下面的这个垂直翻转的按钮，单击它以后，单击右脚进行取样，在下面进行涂抹，整个人就进行了垂直方向上面的翻转。假如我把不透明度把它调低一点，然后我再去涂抹，好，我们看到就有一点这个半透明的感觉。没有特殊的情况，我们这里呢还是不要选中。我们再看，这里有两个属性，一个 W 一个 H，W 表示宽， H 表示高，我们再调整其中的一个参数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我在复制元素的时候呢，它是原大小复制。如果我把它的大小改一下，比如说把宽改成 80%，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我现在对这个人进行一个复制，我把它复制到右边，从脚开始啊，我单击脚开始取样。我们看复制出来的这个人就只有原来的 80%。如果你再一次复制，按住左键又在另外一个位置拖动，好，它又是上一个人物的 80%， 又缩小了。同样的，它也可以放大。如果超过100%，比如说 150%， 来，我们重新进行复制，单击它，在这里涂抹。这个时候我们看到这个人就被放大了。我们再通过这张照片来看看这一个放大缩小。比如说我现在要将这一艘小船把它放大一点，放大到 120%。这个时候我可以在仿制元面板里面把这个宽填写为 120%， 高度默认的情况也是成比例变化，也是120，除非你把这个链接的按钮不打开，它们就不会成比例了。首先按住 Alt 键，在这艘小船上面单击进行一个取样，单击以后，然后就在原地涂抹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艘小船就被放大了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把它缩小看一看。我先撤销这艘小船，我要缩小到原来的 60%。好，按住 Alt 键，单击小船进行一个采样，然后我再涂抹，这艘小船就缩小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神奇？下面这里有一个角度，被复制出来的元素还可以调整它的角度。
比如说现在是0度，假如我把角度设置为20度，还是将这一个比例改成100%，保持原大小。好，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复制啊，把它复制到这里来。我们看到，现在这艘小船就有点倾斜了，它的角度为20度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上面的几个按钮，就是仿制圆。我刚才用到的是一个仿制圆，我们也可以使用多个仿制圆。打个比喻，其中第一个仿制圆啊，我是正常的角度呢为0，在这里按住 Alt 键，在小船上面单击啊，第一个仿制圆设置好了。好，我再设置第二个仿制圆，单击第二个仿制圆。好，第二个仿制圆呢，我呢把它扩大150，把这水平翻转啊，纺线把它打开，这是第二个仿制圆。依次类推，可以设置多个仿制圆。你要哪一个仿制圆的时候，你就单击哪个仿制圆，然后在画面的适当的位置进行涂抹。比如说啊，我现在要第一个仿制圆了，那我就单击第一个仿制圆，我在这里涂抹，哎，就是原来的大小。好，我选择第二个仿制圆，我们看再涂抹。啊，因为没有定义第二个仿制圆啊，要按住 Alt 键，也在这个小船上面定义。刚才忘记定义了。好，那我们看到第二个仿制圆就是水平翻转，是这个小船的150%。依次类推，可以设置其他的3个仿制圆。假如在这张照片上面，我们复制了多个元素，其中某一个元素我不想要了，比如说这个元素我不想要了，怎么办？能不能够用编辑菜单里面的撤销呢？肯定不能够的。如果你用撤销的话，它就说按顺序一个一个的全部给撤销了，才能撤掉这一个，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这个工具，工具栏里面的历史记录画笔工具，单击这个工具，哪一个要撤销，我们就涂抹哪一个。比如说啊，这一个要撤销，我们就涂抹，它就复原了。您涂抹哪一个，哪一个就有撤销。啊，这一个跟撤销是不一样的，撤销它只能够按顺序进行撤销，从后往前。再来看仿制图章工具，我们在复制元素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不复制在原来的图层上面，我们可以新建一个空白的图层进行复制。如果复制错了，我们只要把空白的图层删除就可以了，修改非常方便。比如说在图层面板里面，我单击下面的新建图层按钮，单击以后去新建了个空白的图层1，这个时候同样的可以用仿制图章工具进行复制。它的好处就是什么呢？它没有破坏原来的图层上面的内容，它是单独的一个图层。如果这一个图层你不想要了，你把这个图层右击把它删除掉就可以了。如果这个图层上面有很多的元素，你也可以用我们前面学过的套索工具，把不要的元素圈起来，按 Delete 删除键把它删除就可以了，修改非常方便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全部撤销。我们再看它一个神奇的功能，它不但可以在当前这个文件里面进行一个复制，它也可以将当前文件内容把它复制到另外一张照片、另外一个文件里面去。当你这张照片，首先选择仿制图章工具，按住 Alt 键在小船上面单击，单击以后我们打开另外一个文件，我们看到这个圆圈里面就有这个小船，然后我们直接在这里涂抹，我们看这个小船就被复制过来了。用我们前面讲过的功能，复制过来以后，你可以把小船调小，可以把小船调大，通过这个仿制圆面板这个功能，可以小船翻转，翻一个方向都可以。通过仿制图章工具，可以把照片里面非常复杂的元素进行一个修改、删除或者是增加。看这张照片，这张照片这个人物的后面，这个小船在这个地方非常的杂乱，通过仿制图章工具，我们看就把它全部删除了，得到了右边这张照片。下一节课我们继续学习仿制图章工具的技巧，这节课我们就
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